你有没有爱过一个人？了无牵挂者忘生。你有没有恨过一个人？心有所爱者忘死。他那么喜欢我，他巴不得让我陪着他一起去死。我想要的从始至终不过一个你罢了。我们就这样吧，那你心里可有我半点位置？听你说我没有缘在一起。我们相守一生，有这些就够了。你以后不要再做这种傻事。我这一生只为你做过傻事。丽夫人献舞。我会追随你直到今生。你至少可以再笑一下。有了不该有的位分，未来的事不知是喜还是忧。所有复杂的事都由我来处理。他想做什么？你以为寡人全然不知吗？从一相遇，大王，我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不要杀他！你等着看，寡人会不顾一切的找到他。我命中有把这枪去救错的人，本该是有的人，而不是你，错的却是无缘。这次的结局也会跟上次一样。我做了一个梦，很长很长的梦。这个梦你过得很伤心，不记得也好，须臾几十年的恩怨不过是一世情景。一世间只有两不相欠才是结束。这一切从一开始就已经错了。跟我结成夏日，这个给你。我说过会不嫁妆的。命中注定，小青是你收的最后的纸鸢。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没有仙人跟妖在一起，人妖本自有天注定。万箭穿心，生不如死，原来是这种感觉。入门的时候跟你说过，作为一个猎妖师绝对不可以动情。你觉得他会原谅我吗？他在这个结魄洞里回不来了。那个是情劫，你说你情愿永无寄期，前尘往事我竟望着你记起，又望着你永不再记起。这结魄洞里的过往，还是不要让上神知道的好。否则，还是要再失去上神。这里面是你的过去，也是你忘掉的过去。我们现在各自过得也都很好。待魔尊冲破了封印，这八荒六合必要遭受一场极大的劫难。千万不能多次。两个人，我误会了你那么多次，只有相互放过。现在我们还在一起，方得心生，是不是很有缘？快回来吧，我怕哪一天你也成了我的一个梦。那样也好，我欠他多少，他欠我多少，硬盘里怕是早已乱成一团，理不清了。